一开始，选取2位村民盖一间，1位村民盖另外一间。可利用滑鼠缩放画面，也要拨空选取肉码，用 Shift 标示1。伐木 Q2， 种田 Q8， 是我几个有备起来的热键。射猪村民预排路线至城镇躲是最保险做法。村民群组2负责射猪，猪原集后，射猪原村民加入吃猪行列。将现代楷树村民设定群组3，这个群组是准备偷盖城堡的马前族。设这目的之一在于这群组血条比较满。生保村民是26+2，多次试的结果会刚刚好，不必花脑筋去配木材资源。生封建过程，我看木材数量用来种4到6片田。曾经想随流行先盖兵营，但常常木材不够而作罢。因为网友建议，所以后来会配2位枪兵防守。盖马堡出骑兵后，帮射墙骑兵设定坚守岗位，枪兵会设定守卫骑兵。用意在避免跑去村镇中心。盖墙地点通常会隔2格，因为这样刚好不会被对方看到，也会避免被对方墙内盖建塔射到。盖第2座堡常常会石头不足，我会卖掉木头或肉来加购。也因为常这样，升堡前升1级时1级木是必须。盖第2座堡到对方脸，比赛胜利就很有望。当然，也因为如此过于心急失败。